第二十一代商那和修尊者，西天三代，姓毗舍多，又名舍那婆斯，中印度摩突罗国人，父林胜，母娇奢耶。佛陀曾行至摩突罗国，向侍者阿难说，此偏青翠异常林地，称之为流茶茶，在我灭度后约一百年，定有比丘以九支秀草为名，在此的大转法轮，化度有情，果然应验。尊者出生时正应慈瑞香，故用瑞草命其名。传记一首：非法亦非心，无心亦无法，说是心法时，是法非心法。